115分之164斤，文静网络小记，满足的一天吃什么？大家都在催我拍这个系列，所以我来了。最近吃这个千层有点上头，所以我先吃这个。里面是一包贡菜，一包千层肚，然后还有3包料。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芝麻了，我觉得所有东西加上芝麻都会变得真的很好吃。搅拌搅拌搅拌，这个贡菜比那种火锅贡菜要粗很多。这个贡菜它没什么味道，所以说就是调料什么味儿它就什么味儿。这个调料它就是不太辣，我觉得属于是比微辣再辣一点点的那种，属于那种尼泊太太也能吃，但是它的辣度会递增，就是你吃完1盒或者你要吃2盒的话，你就后面确实是会有点辣的受不了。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然后它也没有那种皮蛋的味道。这个千层我上次测评的时候是用水把它洗了一下，这次是直接倒进去，就把水过掉之后直接倒进去，没有怪味，一点怪味都没有。我爱吃，你爱吃吗？是那种脆生生的口感，哎，还真就刚刚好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之前每次自己下火锅的时候口感就不会有它这么好，要么就是太老了，或者要么就是有点太脆生了。我真的很久没有吃这个窑鸡了，真的很想念它。它还是那么好吃，就是我觉得它的味道我很符合我的取笑之鸡。然后我这次就是要做一个有自制力的人，所以我只点了半只。我如果点1整只的话，说实话我鸡胸是不会吃完的，因为鸡胸它有点柴，它没有旁边的腿好吃。但是我点半只的话，我就能把鸡胸吃完，这是什么心理啊？如果我点1整只，我连半只的鸡胸都吃不完。这是为什么？好歹毒！连鸡架上的那种小丝肉都被我给吸溜完了。这是鸡爪了，我真的爱死鸡爪了！你们再给我推点鸡爪行不？求求你们了！然后就是那个千层的兄弟，这个是鸭肠。这个鸭肠有的说，哎，讲实话，我第一次吃鸭肠的时候，我很害怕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会不会一拆开来就有股臭味。我甚至是在那个厨房洗菜的地方拆它的，我怕它就是不太对。结果比那个千层香多了，它有一股卤香，就是它的这个鸭肠，它是泡在卤汁里腌着的，所以说它打开来完全就是一股香味，就别说什么臭味，根本没有，真的很好吃。它就是那种脆里面又带着点梗的那种口感。然后吃那个太无聊了，我就又买了一副酸辣粉。这个酸辣粉还是和一个大饼一起买的，因为评价很好。妈呀，还真挺好吃的，和鸭肠放在一起就变成了一碗我自己做的面了。所以这碗酸辣粉它现在是我自制的了。这种红薯粉吧，它不容易咬断，吃起来有点烦，应该说是拍起来有点烦，其实人吃起来是很好吃的。我可喜欢吃这种糯糯的面条了，还有一种叫土豆宽粉，你们一定要去吃，真的很好吃，就是那种白色的土豆粉，就是你把它煮完了以后它还是白色的，不是番薯粉这种煮完是透明的。哎，你们有没有人能懂我说的那个是什么？这个饼也很好吃，它的那个面皮是那种梗糯的，比普通的那种死面大饼好吃多了。你们有没有吃过土豆馅的饼啊？我跟你们说，土豆馅的饼可好吃了。我觉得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大概就是主食或主食。家里还有这个，我就再吃会儿吧。刚好在追物料最适合吃这种小零食了。它就是我觉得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它特别的方便。你让我吃整只鸭子，我看着就不想吃了。这哥们儿我也要跟你们说一下，这是叮咚的巧克力千层，它是60多块，我舍不得买，然后我去看了一眼，我每天都去看一眼，妈呀，它变成30多块钱了。就是它会打半价，你知道吗？哦，火速就是全款购的节奏，马上就大快朵颐了。这里面居然还有巧克力爆珠，我天呐，真的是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真的要盯着点那种傍晚的时候打折的这种，哎呀，我爱死了，拜拜。